环保署委托中央大学进行全国酸雨监测及成分分析调查，搜集去年全台14座酸雨测站的资料之后，发现全台去年雨水 pH 值平均为 5.75， 已经脱离酸雨 pH 值低于 5.0 的定义。但其中新竹雨水 pH 值 5.29， 挤下蝉联四年榜首的中壢，成为全台降雨最酸的地区。而除了新竹之外，前五名还包括了阳明山、安埠、中壢、宜兰等，大部分都是在北部地区。大雨下个不停，不少民众担心会淋到酸雨。环保署委托中央大学大气系做出最新酸雨调查结果曝光，去年全台14座酸雨测站雨水 pH 值平均为 5.75， 只要数值越低代表雨水越酸，而全台雨水 pH 值最低就在新竹 5.29， 挤下蝉联四年冠军的中壢。而前五名包含阳明山、安埠还有宜兰等，多在北部地区。环保署推测跟新竹测站旁的头前溪扬尘作用有关。扬尘里面所含的一些包含矽啊、钙啊，它都是属于这个偏碱性的一个物质，酸碱会中和。新竹测站位于中华科技大学横山校区，一旁有头前溪，易受河川扬尘影响，让钙离子中和雨水酸度。研究团队分析，去年降雨较多，扬尘减少，使雨水酸化，才会使新竹雨水 pH 值比中壢还低。但新竹和中壢雨水较酸，恐有其他原因。专家推测，近年人口持续增加，汽机车数量上升，以及受东北季风影响，来自境外及双北地区的污染增加，都可能是酸雨发生频率较高原因。而酸雨中的硫酸根离子近年大幅下降，硝酸根离子来源则受到固定污染源及汽机车移动影响。专家呼吁政府应持续实施氮氧化物排放总量管制，从可以小于 4.5 一路呢攀升到现在都已经超过 5.0 以上。我们对于呢这个硫氧化物跟氮氧化物的控制呢已经越来越显著。环保署强调，去年全台所有测站雨水 pH 值都高于 5.0 酸雨定义，将持续监测把关，期盼减少酸雨污染。记者杨小雨、陈建国、林朱强台北桃园采访报道。